好久没有来这个画廊了，这个画廊之前一直没有什么特别吸引我的艺术家的作品的展览，但是这次觉得还是这个人好像还蛮有名的，之前在咱们在罗马的那个当代艺术馆也看过他的群展，里面有他的这个大盒子的这个就像 AI 动画似的这个作品。我特别喜欢他这个视频的作品，他跟他妈的一个对话吧，对，是跟他妈的吧，他跟他妈打电话的一个过程，但是他把他自己的图像给投影到一个放大了一些微动作呀、表情啊以及语气啊，就是好像他关注的点都比较跟情绪相关，情绪反映到身体的动作上。对，就是他这个视频里面他的那些表情都特别的不真实，但是又让你有一种很真实的感觉，就是他那个很微妙。对，他是在建立在一个现实社会跟一个数码世界的那么一个矛盾点里，让人感觉好像在一个真真假假的一个空间里。就吸引我的其实不是说他打电话的这个内容，而是对他是就是在跟他妈讨论关于遗传方面的，就是说无法克服的一些障碍，就是很吸引我。他可能是有一个用这个内容作为一个桥梁来表现一种互相不理解的一种，找一个很苦涩的角度吧。但是我就是想说他吸引我的是他的那个镜头语言，因为我觉得特别的有魔力，就是虽然看不懂他在说什么，但是就一下就被他的那个镜头语言给吸引了。他上边这身是老雕在那个转的，他们在施工呢。哎呦天哪，跟那个哪儿吹了号似的，集合号传一样。我就是觉得他的镜头语言特别的抽象，但是又很迷人，就会让你看了之后你就一直想看下去的感觉。对，这个镜头语言让人感觉比较容易看下去。而且跟里边的那个视频其实也蛮有呼应的，因为里面那个视频也是一个没有对白，然后专注于动作和微表情，它是一个电影的一个节选吧，不是他自己拍的一个老电影，然后经过这种 AI 的改编。哦，这个老雕在转，哎呀那么烦。好了，但也说完了。我特别喜欢一进门屋子的这种布展的氛围，我觉得它是因为房子的问题，它这个房子本身就是这种老的东西，然后它有那个装潢啊什么的都是留着原来可能一百年前的那种装潢。这种的展览厅呢是要看怎么搭配，有一些作品比较适合白空间，然后有一些作品展览就比较适合它的这个空间。而且它这个音乐很精彩，很诡异的那种音乐，然后它配上一个巨幅的用很传统的方式画的一只脚和一只鞋，就觉得充满了矛盾，但是又会觉得很吸引人。对，它那个脚呢也不是那种说可以用绘画的角度去看的东西，因为这东西虽然是画的，但是它的目的也不在于表现绘画，所以其实没什么绘画这个事情可说。更多的是它为了营造一种气氛。对，就是这个展览就是氛围感拉满的一个展览。